这整个区域真的是景色美丽、舒服以外，我们真非常适合亲子家庭哦，来这边走走哈，来这边休闲哦，因为它这里就是非常的大了哈，那小朋友来又很安全，我们也准备了很多像美食餐车还有地方的一些特色的闯关的活动哈，我想都很适合这个寓教于乐，然后那欢迎全国的好朋友在这疫情期间能够来这边走走，来这边旅游。